War. War never changes. The institute is my life. I hope it'll be yours too. Oh, yeah. Allie. What's on your mind? What's in my mind? It must be a challenge to meet the power demands of a place like this. Absolutely. We scratch and scrape for every precious ounce of voltage that we can. Over the years, we've learned a few tricks that help supplement our power budget. When necessary, we can tap into select sources on the surface. We take only what we need, of course. Fortunately, Advanced Systems is always working on new solutions to generate more energy. It's a good thing too, because 订阅可以干嘛？老皮宣传一下，订阅就可以订阅啊，也不要干嘛，就是不会被限制打字的时间，然后可以打一些表情符号啊，人头前面有个老皮头啊。你讲话怎么那么机车？他居然这个怎么讲？挖起我的伤痛哎、欸，说啊，爆炸那天你也在。想必一定特别恐怖吧？不爽啦！啊，呛必呛啊，对不对？稀有狼啊，敢呛我！好啦，我们先找一下我的儿子啦，因为他其实知道我儿子是也是几百年前的人。Don't recharge unless your primary levels are below 2%. Also, if you haven't patched your navigation software, do so after this meeting.The last thing we need is more synths bumping into walls. Greetings, sir. All right, that's all for now. You can resume your duties. If you encounter a hazardous chemical spill, please alert the facilities division immediately. 蛮恶的，这第几代啊？这第一代合成人吗？走走走，应该是这附近啊，这边。啊，有人说，你儿子已经是鬼了，还没死吧？他都还活着，我看到他都还会动啊。在哪里啊？奇怪，儿子、啊，儿子出来跟老爸见面啊，这么害羞。生命科学部门，老鼻头。不是这里，不是这里。偷电池哦，可以啊，可以偷个啊。哇，又是一堆，最近星际大战很夯呢啊。别放了，87哦，什么鸟东西 ？OK。是不是？所以现在我征求呢，女粉啊，年纪30岁以下的啊，欢迎与我联系。圣诞节我不想一个人过了，今年圣诞节我希望好与您相伴。Now that you've had a chance to see the institute firsthand, what do you think? 有什么翻白眼？是还不错了啊。回到地表。First things first. How do I get back to the surface? The same way you got in, of course. You are not a prisoner here. You may come and go as you please. Ultimately, all our knowledge and resources are focused on a single goal. The goal is best summarized by our 重新定义人类啊，校训 redefine. Unfortunately, no advancement comes without occasional setbacks. As remarkable as our synths are, they can be dangerous without.Dangerous， 人妖粉可以吗？可以啊，但是你要扮女装啊。你如果扮女装，我还可以接受啊。我阿妈说自己18可以吗？走开。哦，管理适当。What do you mean by proper supervision? I mean that while they are here in the institute, fulfilling the purpose for which they were designed, our synths perform admirably. 所以他们离开之后就。Unpredictable when set loose. A rogue synth has taken over the Raider gang at Libertalia. His memories have been erased, and his identity altered. He believes he's a man named Gabriel. Under his leadership, the Raiders have taken many innocent lives. I've dispatched a courser to Libertalia. I'd like you to join him and reclaim that synth. 好猛哦！有个合成人出去之后，他认为自己是掠夺者。可是你学院不是就是要重新定义人类，然后希望地表能够恢复秩序嘛？但是为什么又造出像这样的合成人？我完全无法理解。Who erased his memories? Why? Those idealistic radicals who call themselves the 铁路组织。哎，你好，你好，你好，6020，安安。
But right now, the priority is to reclaim that synth before more harm is done. Now you should get moving. Many people are in danger, and a delay could cost lives. Sean. Libertalia isn't hard to find. Just look for the jumble of wrecked ships floating in the harbor. 所以现在就要帮上恩跑腿，哎，我做老爸的挺没尊严的，你知道吗？一下要帮这个义勇军跑腿，现在又要帮上恩跑腿，啊，该不会大家兄弟会也要跑腿啊？ 来，老爸，这么久没跟你见面了啊！这个儿子，哎，儿子，这是哪来？这是哪来插花的、啊？你怎么把它放到自己下体啊？你真的很糟糕哎！儿子，哎，我儿子其实还蛮粗犷的啊，这样都塞不下啊！爸爸，这么久没跟你见面了，没什么东西可以送你啊。 这个花瓶，希望你好好拿好，好好拿好，算是一个鉴别礼物。哎，好啦，我就不说了，尚恩。啊，你长大了总是有需求的啊。啊，男未婚女未嫁，你加油啊，你加油。好，那我们先去看一下，他说地图上面有一个被铁路帮洗脑后的掠夺者。哦，在这里啊，有点远啊。接好是不是真实用？ 戏呗戏呗，对不对？好，看一下这边的话，我们应该要从天线卫星这边绕过去啊。好，我们走过去吧。古代 R20 概念啊，这个是未来，不是古代。哎呦，是不是拿？有什么有拿？有拿啊！果然，炸药兵啊，炸药兵，来来来来来。 走哥，我不跟你玩，不要不要，呜呼 ，ten point， 是这里吗？看一下，好，没错，世代的 mod 不知道开发到怎么样了啊，世代的 mod 我觉得开发的程度已经蛮高了，因为有多蛮多有趣的东西啊，是什么东西？什么东西？高辐射血膏。 狂，没错，就是一个狂字。好，海滩什么东西？又来，你早泄。来，早泄。好，早泄一个颜面直击，颜色早泄。哼哼，哈，脆弱，脆弱。小便斗，小心翻车。 小便斗，哎呦，在哪里？哦，剃刀早泄，老皮都无视其他观众哦，我不是，这不是来看你的吗？什么无视其他观众？话不要这样讲啊，语带要保留，你知道？你话说死就不对了，我一直有看聊天室啊。 咖啡壶，哎，有人住这边呢，谁啊？一家四口，哦，所以看起来应该是有四个人呢来这边啊。从他拿那个伏特加呢，我觉得应该是俄国人吧，应该是俄国人。哦，还有阳伞，哇，可以在这边度假，不知道多好。发光你早泄，来，看我一个连续爆射。 哇，变种了！老皮那个时代的 AV 女又是谁啊？应该就是类似，我不知道怎么讲哎，我讲了你也不认识啊，对不对？小泽远呐，然后以前还有一个那个谁啊，我忘记名字了，三个字的，三个字的哦，那个以前也是很红的，后来他好像得病死掉了。哇，哎！ 打一下就爆了、啊，哇，要命哎、欸！合成人，太痛了吧？哎、欸，为什么？大哥，你痛车呢哦！又来一只。
哦，对，范岛爱，范岛爱没错，哦，范岛爱，以前我那年代就是范岛爱啊。范岛爱他是一个，我觉得我还蛮尊敬的一个人。小时候呢，我在国小作文，我写了一篇叫做“范岛爱给我的什么讲人生启发啊”。那篇我还拿了大概好像是甲还甲上，我忘记了。所以那篇作文其实我还蛮喜欢的。因为范岛爱其实她算是一个还蛮特别的一个女星哦，在当时大家都认为女生就是要这个白白的、瘦瘦的，反正她就是比较不一样，因为她肉肉的，范岛爱其实肉肉黑黑的，看起来就是比较像那种健康型的黑黑肉底啊。如果比喻的话，其实就是有点像小贤那种类型，但是如果我这么讲的话，小贤的粉丝就过来公干我说。你敢这样讲我的小贤啊？看起来你是不要命的啊啊啊！死高一，为什么会有地雷啊？哦，所以当时我就写了一篇文章，就是范岛爱给我的十二种启发。哦，这个成绩是不错的啦啊！看来老师也喜欢范岛爱啊。老师比较喜欢那个新奇未来，所以比较不一样。苍老师我都不熟啦，最近的女优其实我就没有研究了。我妈吓到我了，电玩小魔女已经讲了，没有啦。哇，连射啊，好傻。好，有间小咖啡店，我们进去看看。你们放什么东西？里面还有一些尸体。其实这个场景有点像以前，二代有一个叫睡梦咖啡厅哦，我还蛮喜欢的。睡梦咖啡厅的话，是有一个怎么讲，一幅美国很有名的，就是有一堆明星呢，在一个街口的咖啡厅，好，一群人坐在那边，像有猫王啊，然后什么玛丽的梦露啊，一堆人坐在里面。哦，那幅画呢？好恶心哦！那幅画呢，其实是有点像消费，就是说美国现代这种消费主义。哟，保险箱，日本台哦。什么时候我们的台多那么多日本文明了？人民啊！红色海表，棒球球棒，为什么会来直升机？扩散雷射步枪，好，搜刮完毕啊！搜刮完毕哦。盘子不拿哦，我现在已经不缺铝了，我的铝太多了。一城余生有很多奉侍现实的彩蛋，不过我其实比较喜欢以前二代的彩蛋，一二代彩蛋比较有意思啊。这几代彩蛋的话，我觉得场景做得很好，但是。不知道为什么这一代剧本写的真的是很拗够，你知道什么叫拗够？你知道吗？就是很愚蠢啊，很愚蠢。哇，铁卫兵欸，怎么打？我潜行过去把它关机吗？有办法吗？好，让我看看啊。虽然我潜行能力点的真的是非常差，应该是可以啊。潜行敏捷一。敏捷一也想搞潜行暗杀，好，不管了，吃个。好，隐形小子，我已经隐形了啊。能行不行啊？我的伙伴还那么大只，先存档。大哥。不是吧？欸，潜行失效，再吃一个。我这一靠近就被发现了。透明人间。其实只要不要发现就没事哦。其实那边还有一些枪手欸。那么互相引诱吗？
想当初第一次看老皮台打招呼，老皮都不理我，不是不理你啊，我想理你，你知道？但是我没办法跟5000多个人同时打招呼，你知道吗？如果家里一间学校，你想想看，在学校里面，操场上面站的学生，总共有5000名学生，同时跟你讲说校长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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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怎么回？哦，一句同学好吗？还是说，这个王大明你好，王小美你好，林玉美你好，这一个一个回吗？我要回到死。校长大概要从早上8点召会回到大概5点放学吧。有了，有了，有了，有了。还没，我们再等一下。好，来，起打，卡清。大黑松小两口，呼！哦，你收了2只，好爽！还在射？还有吗？枪手专用。哇！又来！不要啦，人家害羞。人家害羞，嗨，没有人，哎呦，没发现我，关机，还没，不要急，要有耐心，奎迪加油，怎么还没关机？靠！来不及了！一颗 ，Don't， 别啊！机车啊！哎呦，好痛啊！奎迪，为什么不多撑几秒？奎迪，哎呀，不要炸我屁股！奎迪，死奎迪，不是史蒂奇啊，不是麦奎迪，好痛哦！躲哥！不要再来啦！不错。好，停了！冒烟！哇！潜行差就是会这样，因为我有一个把机器人关掉的技能哦，蛮可惜的。史蒂奇雷可以吗？核融合核心有，3%，一个3%的概念，5%的概念，有吗？没有，没趴，这还有15%，它核心的话被它的装甲盖住了。我靠！太扯了吧！连车带人把我轰飞啊！好，而我听见扣血的声音，怎么打？打不穿啊！有办法啦，一枪爆，头部没什么伤害，手背的伤害蛮高的，躯干。好，有了，5%，只要5%伤害就够了。因为暴击率暴击的话是不管几趴，他都可以打很高的伤害。8%，1%，1%，0%，到底有一趴还是0%啊？零趴。总是有机会的，我赌的就是那个机会。9%，来，再来啊！再拽一点点就好了。打脚让他摔吗？有办法吗？脚的伤害不够大啊。
没了没了，刚才为什么会有？四趴，一下有趴，一下没趴，你知道？哎，你好，不是这么衰吧？算了算了算了，拖怪拖怪。哎哎，枪手枪手枪手，帮打帮打帮打！台湾 number one， 台湾 number one， 哎哎哎，可恶！看来他不喜欢台湾。还丢手榴弹！台湾 number one， 哎，上不去，两台两台。好好好。打不打？哎、欸，我要骑车，我要骑车跑，骑车跑了。哎呦哎呦哎呦！打吧打吧打吧！这枪手太猛啦、啊！自个人打屁呀、啊！哦哦吼！我靠！我靠 ！Plan B， 这条路有没有那么难打？后德路呢？哦，不管了。我山不转路转，先把一条先把一台收掉，八趴有八趴就打到他，爆给你死！哎、欸，中了！八趴是不是？我就是把那个不可能化为可能的家伙啊！我们先集两个暴气，先把两台枪那个铁卫兵干掉。铁卫兵的能力太强了，就有办法收掉吗？好，来来来，看一下啊，隐形小子克，来一克来一克，存个档存个档。然后手雷的话，在这边，哦，白痴哦！好。欸、那边还有铁，那边还有台铁卫兵。升级版炙热雷射步枪，哇，名字很帅、欸。捡个捡个，好，转身了转身了，合龙核心零趴不行。欢乐吗？麦当劳欢乐送，现在买中流还会送你下流、哦、啊，不是。买中鼠还送你大鼠啊？几趴？零趴？哎、欸，哎、欸、哎，刚有八趴哎，为什么？三趴？他还跟谁交战？好、哦，有救有救。等他过的那一瞬间，好会追哦！哎，哥哥哥，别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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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不是我啊！哎，打你的不是我啊！台湾 number one， 哎，好痛！血牛战术，
你还不关机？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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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台湾，南八湾，丢 ，incoming， 哇哦，哦，舒服。他飞派气功，哇塞，哇塞，世界大战啊！太扯了，这在玩什么东西？我快受不了了，啊，好溜，好溜，啊，胸部，胸部。是胸部。哇，我 never change。